日本能登半岛昨天下午的强震是紧急撤离97000人，不过幸好海啸警报解除了。不过当地的灾情很惨重，像是石川县医疗机构断水断电，而轮岛市200栋的房屋受损。石川县卡拉 OK 包厢尖叫连连。民众新年欢唱，不料遇到地牛翻身，包厢桌面剧烈晃动，饮料全部翻洒，显见地震威力有多强。电视荧幕左右摇晃，这是日本媒体在富山县办公室拍到的强震瞬间。不止前方好几台电视机一一倒下，桌上电脑荧幕也跟着翻倒，场面相当惊悚。現在ご覧いただいているのは金沢市の MRO の本社の地震発生時の様子です。かなり揺れがあるのが確認できます。除了电视台感受恐怖晃动。在石川县地铁站月台，民众直击强震来袭，当时不止停等车厢发出可怕的噪音，头顶看板也左右摇摆，部分地铁甚至被震到大漏水，天花板宛如扩大洞，不断有水流从上方哗啦啦洒下来，民众看了瞠目结舌。日本人今年首日到神社参拜，却吓得魂飞魄胆。能登半岛知名的气多大社木造建筑吱吱作响，民众惊魂未定，在空地避难。另一个位在富山县的神社，则是被震到自动敲响钟声。動かしていない。鐘が勝手に鳴り続いています。听了让人浑身发毛，发生在下午4点多的大地震，连开车都超有感。感受车身和周围的号志灯全都晃不停，其余感受地牛翻身的还有长野县。哇，看到了。哇。当时台湾游客正在当地度假，直击积雪被震到坠下来。Suddenly, it get pretty strong earthquake. You can see all the snow from the electric wire goes down. 这次石川县大地震不止导致道路柔肠寸断，还引发311以来首次的大海啸警报。沿岸部の方は直ちに高台など安全な場所へ避難してください。気象庁。就怕惨况重演，能登半岛居民一听见广播就拔腿狂奔往高处避难。从这个位置也能看见不断有大浪往上冲，民众越看越着急，重复对底下民众大喊快逃。当地海啸直到隔天的清晨10点才完全解除。輪島では震度6強を観測しました。河合町の本町です。建物火災が起きています。非常に大きなけれども、足元に注意しながら高い場所に避難してください。そして輪島市内河合町本町で現在火災が起きています。除了海啸，石川县轮岛早市发生严重火灾，高达上百栋建筑陷入火海，大火一路烧到隔天清晨才被扑灭。全てが真っ黒になってしまっています。由于震央地区死伤还在攀升，日本政府计划组成10000人的联合特遣部队前往救灾，却发现道路中断挺进有难度。昨夜から全力を挙げてこの情報収集に努めていますが、この道路寸断のため能登半島北部地域への立ち入り、これ極めて困難な状況にあります。因此部分救援改由海路前进。另外日本强震还差点酿成核危机，位在石川县的志贺核能发电厂以及新系的博崎一宇核电厂发生冷却水溢出，幸好周边辐射值暂时没有异常。1週間程度、特に今後2、3日の間、最大震度7程度の地震に注意してください。
除了要注意可能的余震发生，石川县境内有超过40,000多户停电，其中株洲市长表示，境内90%房屋至少1000栋全毁，还有人在地上排出 SOS 求救讯息，各种物资仍然相当短缺。《别新闻》综合报道。那究竟为什么地震会发生呢？有学者认为，可能是因为地下水上升之后进入断层，让断层变得湿滑。一般来说呢，地下水累积的高度上升到10到15公里，就可能会导致地震。2024元旦午夜刚过，日本人还沉浸在新年快乐中，万万没想到几个小时之后，すごい！瑞士规模7.6强震不止撼动石川县，大半个日本都感受到摇晃。这是日本人最不想要的新年礼物。People waking up on New Year's Day or going about their New Year's festivities, and 44 million people just feeling shaking within their house. That's terrifying.更让人余悸犹存的是，正央附近的能登半岛，其实去年当地就发生过规模6以上的地震。There were at least a few years of activities, so this region has already been active for quite a while. There was actually a magnitude 6.5 or so happened last year. 这次地震之后，不少日本专家直呼不意外，因为能登半岛在2020年以来就观察到地壳变动，而且频繁出现小规模的地震，也就是所谓的群震现象。所谓群震就是一个小的地震发生的时候，一整群出来，它没有明显的大的地震。那刚好就是这些地震群出现的位置跟他们观测地壳变形的这个时间是有关联的。而这地震群它不见得是后面会有比较大的地随着群震范围不断扩大，不少专家就纷纷提出警告，可能会有大地震发生。而这次地震的实际成因很可能跟地下水有关，是有地壳变形，那他们推测可能是在这个断层底下有水入侵，导致这个裂隙增大，这样的机制有可能触发了这一次的地震。根据日本专家推测，这次地震发生在逆断层段附近，板块常年隐没时把海水带入了地底，地下水深20至30公里，但是近来观察到高温的地下水不断上升入侵岩盘，在10公里跟15公里处就是断层所在，使得断层容易滑动，而且水平扩散的范围非常广，附近有多达10条的活动断层。水上来的时候，那个一方面会造成温泉，但是一方面也可能会挤压，造成地震的这个活动。能登半岛就是因为有丰沛的温泉资源才成为观光胜地，没有想到地下水可能会引发地震。然而实际的因果机制还有待厘清，另外一个原因就指向了板块运动。Unlike the 2011 earthquake, this earthquake was not on the plate boundary, but in the crust above it. This.Kind of earthquake acts to relieve compression within the crust. 日本位于四大板块的交界带，包括欧亚、北美、太平洋跟菲律宾海板块。这次震央能登半岛附近就是欧亚跟北美板块的隐没带，地震的威力甚至大到让石川县轮岛市往西位移了1.3公尺。这个能登半岛这个位置跟他们隐没带是很接近，可是不是在就是交界的位置。近海地震最让人担心的就是311的海啸噩梦重演，震后一度发布最严重的大海啸警报，整个日本西海岸从北海道到九州都在海啸警报范围内。We know that it occurred offshore, under the ocean floor, and what that did, because it was so large and so shallow, is that it displaced the water at the surface of the ocean, and that forces a wave to form on the surface. In fact, 40 years ago in 1983.There was a similar earthquake size and tsunami just 300 kilometers further up the coast. 但是相较于311地震发生在太平洋，这次的震央日本海不够宽广，周围都是陆地，一旦引发海啸，没有空间缓冲。There's Russia, there's the Korean Peninsula. Not much here to stop that water from bouncing back and forth. That's why this area is very susceptible versus if it was on the East Coast, we would have the entire Pacific Ocean to absorb that energy. That's not the case. So if you're just getting shaking,That's not going to create or trigger a tsunami. You have to actually have the seafloor has to go up or down.
虽然目前只有观察到120公分的大浪，但是专家警告后续还有可能大规模余震。不过距离台湾比较远，又有地形上的屏障，对台湾的影响很有限。体育新闻报道。不过地震发生当下您会怎么做呢？日本的研究显示，大部分的人都会盯着手机看，只有1/5的受访者会确认周围有没有危险物品，蹲下来保护自己。放眼望去，只有一片废墟，房子一整排倒在地上。当地民众拿着手机，一边记录震后灾情，一边高喊：“谁赶快来救救人！”大変なことになってます。助けに来てください。私の町が大変なことになってます。助けに来てください。日本石川县发生瑞士规模 7.6 强震，不止引起海啸。前台湾中央气象局地震中心主任指出，这次地震释放的能量相当于125颗广岛原子弹。不过还好，相较于历年引发大海啸的地震来说，死亡人数却没有想象中的多。What happened was an earthquake unlike any we've experienced here before. Earthquakes are fairly common, as you know, here in Tokyo, but not that last this long and not with this rolling effect.根据日本气象厅和法新社的统计显示，当年日本311大地震有超过 1.9 万人罹难，2004年已发南亚海啸的印度洋大地震酿成超过22万人死亡，巴布亚牛几内亚强震、菲律宾强震以及智利大地震通通都造成超过上千人罹难。为何这次石川县反而多数逃过一劫呢？因为日本的防灾教育做得非常彻底。为了纪念百年前关东大地震，日本政府将9月1日定为防灾日。首相岸田文雄和内阁大臣在去年的这一天来到首相官邸，从上到下进行综合防灾演练，模拟震央在东京23区规模7.3的首都直下型地震。官邸设置紧急灾害对策本部，岸田也模拟灾后全国记者会，一切都为最坏的情况预先准备。安全な場所に避難。待機するなど命を守る行動を取ってください。日本人也从311大地震中学到了教训。こうして一つ一つ災害が起こるたびに教訓を学んでいくというのが我々のやり方です。事实上，在过去十几年，日本对建筑物的抗震意识有了根本性的转变，有纺织业者将百年传承技术转化为建筑抗震使用。炭素繊維についてはいろんなものが出ておりましたけれども、本来私ども繊維素材のメーカーでございますけれども、小松マテーレの独自性はどこにあるのかっていうことを考えたときに、紐状にしようというように考えたんです。这间公司将碳纤维编织成弦，一根根的绑定在建筑物上。当地震来袭，建筑物往一边倾斜时，另一边的弦就会拉住它，固定住建筑物本体。反対側からは通りかかった時にも来るよりも反対側の方から力が引っ張って通れるようにします。通れる方向に対して反対に綱引きをして通れないようにやるというのにこの炭繊維が使われています。东京的晴空塔内也有类似台北101阻尼器的抗震武器。Having the Shinbashira in the middle of the sky tree, when there's an earthquake, the oppositional sway of both the Shinbashira and the sky tree slow down the vibration by about 50%.不止如此，日本还融入太空科技来防范天灾。Its Daiichi 2 satellite swept across the island, building up a picture of the damage.Using a special radar, it checks on land deformities, vegetation, and the health of forests around the world in all weather conditions, day and night. From these images, we recognize many huge areas are affected by landslides caused by the earthquake. It's very useful information for the Japanese government.It helped the government warn Hokkaido communities of risks and advise evacuation when necessary.身处全球地震最频繁的地区，日本人也随时保持防灾意识。冲绳的电力公司每隔一段时间就进行海啸防灾演练。本日午前9時1分、沖縄県全域に大津波警報が発表されました。200多名员工模拟规模5以上的地震、30分钟海啸就要来袭的防灾 SOP， 以及训练员工如何在断电后快速恢复供电。いかに人員を動員して
当たるかというのが大事になってきますので、まず社員に安全を確保していただいて、それでもって復旧に当たっていくということが大事だと考えております。小学生也亲自体验如何使用紧急饮用水水袋，在紧急状况下学习如何生存。日本从上到下对天灾随时来袭都不敢马虎，就是为了防范三一一大海啸灾难再度重演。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